海边渔民都吃点啥？兄弟们！你个狗，你怎么跟狗一样？可恶的哈基猪，把我的鱼吐出来！小虾比，你不成了，再闹就请你吃鱼叉了。先投喂一下我的哈基豚。家人们，它像一条狗吗？吃了我的小零食就不准气鼓鼓了啊！我靠！别来无恙啊，杨教授，这么久不见还是不行啊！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！打我笨蛋！我真的裂开了这个！看到哥的实力了吗？你行吗？我真的要生气了！你干嘛？我的妈，好久不见！阿爸说啥呢？听不懂。给我2万块就放你走，逃避就能解决问题吗？离家吗？快给我出来！哎，瞒你不成哦！算鸟，小爷不跟你一般见识。你跟我回去！哎，哈基蟹，你小子什么意思？没看到小爷热情邀请你去做客吗？别敬酒不吃吃料酒。你放心，我会介绍葱姜蒜末给你，包你不会孤单的。我来！面包蟹，你小子主动撞我枪口，那小爷就满足你。看不见。跟小爷整这些虚头巴脑的，看看体检怎么样 ？OK， 过关，拿走。发现一只溺水发泡的海参，收啦！我的妈，等好久了吧？想念我的小鱼干妈。密码的居然不领情，那就别怪小爷不客气了。拿来吧你！哈基蟹，哥这悠闲的。我炸！哎，脾气还挺大。拿只海参平复一下。我来！密码的，你这闪现虾别太嚣张了。你们在干嘛？介意加我一个组成燃冬吗？不给吗？那先抓你这面包蟹。再见了，兄弟，再见。听不懂。拿来吧你！咦，这还有一只。目击者一并带走。不是，你这哈基蟹，小爷抓不到的虾，你居然热乎啃上了，虾仁诛心。那我不吃了，给你。你羞辱到我了。哇咔咔！家人们，这个厚礼蟹怎么全身长满毛了？你们说它会不会是怪兽的后代？真是太细思极恐了。为了大家的安全，我代表迪迦消灭你。